保时捷首部纯电跑车 Taycan 近日在全球首次登场，首先推出的是 Taycan Turbo S 与 Taycan Turbo 两种车型，不仅搭载保时捷 e-Performance 最先进科技，也是量产车中具备最强性能表现的车款。作为四轮驱动车型，新车前轴与后轴都分别搭载一具效能极佳的电动马达。 Taycan Turbo S 可输出动力高达750匹马力， Taycan Turbo 则为670马力。 Taycan Turbo S 可在 2.8 秒内完成0-60的加速， Taycan Turbo 则为 3.2 秒。 Turbo S 车型续航力高达260英里， Turbo 车型则超过280英里，两款车型极速皆为160英里每小时。台看提供四种驾驶模式，续航、一般、运动以及运动升级。此外，个人化模式使个别系统得以依照需求单独设定。保时捷台看为首款搭载800伏特动力系统的量产车款，因此仅需5分多钟便能透过高速充电站的直流电充电至60英里续航力。电池从5%充电至80%只需要22.5分钟，充电功率更高达270千瓦。车主也可以在家透过最高的11千瓦功率的胶囊电轻松充电。从外观来看，新车仍保留保时捷的设计风格，车头视觉效果极其宽阔扁平，更强调利落的双翼弧线，车身轮廓以运动化线条作为主轴，明显的侧面弧线也是台看的特点之一。内收的后挡风玻璃以及双翼突出的肩线提升了车尾视觉效果，呼应保时捷经典的设计理念。此外，台看也具备创新元素，例如整合至车尾灯条具琉璃质感的 Porsche 字样，0.22 的风阻系数赋予台看绝佳效能表现与续航力。保时捷台看车内充满科技感，以不同用途的触控屏幕所包围，独立曲面设计的仪表盘构成前方中控台制高点，确保所需资讯一目了然。中央10.9寸资讯娱乐显示屏幕与可选配的乘客显示屏幕相结合，形成黑色玻璃面板，操纵界面均为保时捷Taycan重新设计，大幅减少实体按键，以直觉化触控操作及语言识别功能取代。车内辅助除了拥有传统的皮革与布料，还提供多种与环保概念开发的材质选型。前行李箱具备81升的容量，后箱则提供366升。目前保时捷还未公布Taycan的上市时间。